Hello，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再打开旁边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也帮我按个赞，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谢谢大家。我们现在正式开始。好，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可能有点颠覆你三观的主题，那就是你有没有想过，我们脑袋里装的那张世界地图啊，很可能早就过期30年了，根本就是一个上古时代的版本。要证明这点其实很简单，我们就从一个随堂测验开始。OK， 我们直接来看荧幕上这张图，这里有5组国家，每一组里面都有一国的5岁以下儿童死亡率是另外一国的整整2倍。2倍哦，这个差距非常非常大，对吧？所以理论上应该不会太难猜。来，大家可以花个5秒钟，在心里默默选出你的答案。从土耳其对斯里兰卡，一路到南非对马来西亚，你觉得每一组里面哪一国的状况比较糟？好，时间差不多了，我们要来公布解答咯。你选好了吗？正确答案是土耳其、波兰、俄罗斯、巴基斯坦，还有南非。怎么样？你答对了几题？可以偷偷在心里算一下。你可能会觉得，这题目有点陷阱题啦，或者说自己对这些国家不太熟，答错很正常。但如果我现在告诉你，这份一模一样的测验拿去给瑞典最顶尖的大学生，就是那种全国排名前1%的学霸们来作答，你猜猜看，他们平均能答对几题？答案是5题里面平均只答对了 1.8 题。是的，你没听错， 1.8， 连2题都不到。说真的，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数字的时候也吓了一大跳，是不是低到让你觉得有点不可思议？但重点来喽，更惊人的还在后面。提出这个研究的数据大师汉斯·罗斯林教授他就说了，如果今天我们不是找这些顶尖学生，我们是找一只黑猩猩，让他拿香蕉随便乱丢来选边站，你猜他会对几题？统计学告诉我们，乱猜的期望值就是 2.5 题。这到底代表什么？这代表瑞典最聪明的一群年轻人，他们对世界的理解竟然比随机乱猜的黑猩猩还要差。这已经不是用无知就可以解释的了，这代表他们的脑中存在一个系统性的错误认知，一个根深蒂固但实际上完全过时的旧观念，而这个错误认知，你我很可能也都有。好，接下来这一点超级重要，因为它几乎可以说是我们所有错误世界观的根源。我们要打破的第一个大迷思，就是这种2分法的世界观，一种很习惯把世界简单粗暴地分成我们跟他们的思考框架。具体来说，就是所谓的已开发国家的西方世界，以及那些落后的第三世界。这个概念你一定不陌生，对吧？这种观念在我们成长过程中，可能透过课本、新闻，甚至好莱坞电影，不断地被植入我们的大脑。所谓的西方世界，就是富裕、健康、长寿，每个家庭小孩都生得少，是小家庭。而第三世界呢，就是贫穷、落后、短命，大家庭，家家户户都生一大堆小孩。这个黑白分明的印象是不是听起来非常熟悉？但问题就出在，这个印象在今天到底还是不是真的？其实这个印象在过去是完全正确的。我们先把时间倒转来看这张图，这是1962年的世界样貌，每一个泡泡都代表一个国家，泡泡的大小就是人口数。你看，横轴是每一个女性生育的子女数，越右边代表生越多；纵轴是国民的平均寿命，越上面代表活越久。你看，在1962年，世界真的就是清清楚楚的2个集团。左上角这团蓝色的泡泡就是长寿命小家庭的西方世界，右下角这一大团黄绿红色的泡泡就是短寿命大家庭的第三世界。而且最关键的是，你看这2团中间几乎是空的，有一道非常明显的鸿沟，所以在那个年代用这种2分法来看世界是完全合理的。但是世界是会动的，我们接下来让时间快转，看看这40年间发生了什么惊人的变化。你看70年代，亚洲4小龙开始起飞，这些泡泡开始往左上方移动，中国也跟上了。到了80年代，你看孟加拉这个当时被认为是赤贫的国家，竟然也发生了奇迹。在他们的宗教领袖，也就是伊玛目的带领下，开始全国推广家庭计划，生育率大幅下降，他们也快速地跟了上来。虽然90年代非洲国家因为 HIV 疫情，平均寿命一度倒退，但你看很快又回升了。
等到2003年，你再看看这张图，那道鸿沟不见了，原本的2个集团也消失了，几乎所有国家都集到了左上角那个长寿小家庭的区域。世界已经不再是2个世界，而是一个大家庭了。我们来看一个更具体的例子，美国跟越南这个对比超经典。1964年越战时期，美国是典型的西方国家，越南则是典型的第三世界国家，两者在图上根本是天差地远。但接下来几十年，就算在打仗，越南的平均寿命仍在提高。战后，他们开始推动家庭计划，生育率大幅下降。到了2003年，越南的人均寿命和家庭规模竟然已经追上了美国在1974年，也就是越战刚结束时的水准。你想想看，这个追赶速度真的非常惊人。这就证明了那种我们挂在嘴边的已开发国家、开发中国家的标签，其实早就没有意义了。因为事实是，绝大多数国家都在同一条进步的路上快速前进，只是有些人走得快一点，有些人慢一点而已。简单整理一下刚刚的内容，我们破除了第一个迷思，世界不再是2个极端，而是一个连续体。接下来我们要处理第2个常见的迷思，就是关于贫富差距。很多人会想象这个世界就是一小撮极端有钱的人和一大群极端贫穷的人，中间隔着一道巨大的鸿沟。但真实的数据会再次颠覆你的想象。我们来看这张图，这是1970年全球个人收入的分布图。横轴是每人每日的收入，从$1到$100。你看这个形状，是不是很像一只骆驼的双峰？左边这个又高又大的山峰，代表当时有大量的亚洲和非洲人口生活在每天不到$2的绝对贫穷线底下，基本上就是食不果腹。而右边那个比较矮的山峰，则是欧美富裕国家的人口，当时贫富之间确实存在一个巨大的断层。好，现在我们再让时间快转到今天。准备好了吗？你看，那只骆驼不见了，整个世界收入分布完全变了个样，成了一个单峰的形状。左边那个代表赤贫的山峰几乎消失了，因为在过去几十年，以中国和印度为首，有数亿的亚洲人口成功脱离贫穷，从左边移动到了中间地带。现在绝大多数的世界人口都集中在这个中间的隆起区块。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富人和穷人之间那道鸿沟已经被填平，世界变成了一个从穷到富的连续光谱。当然了，这不代表贫富不均的问题就此消失了。你看这张图就知道，差距依然巨大。全球最富有的20% 人口还是拿走了74% 的总收入。但这里的关键是，请看中间这60% 的人口，他们虽然只占了全球24% 的收入，但他们形成了一个过去从未有过的庞大的全球中产阶级。这个群体的存在，彻底颠覆了我们过去那种富国援助穷国的简单想法。因为现实是，世界上的大多数人都活在中间。OK， 我们继续看下去。刚刚我们已经理解到，世界是个连续体，而且大多数人都活在中间。但即使我们不再用2分法，我们也很常会陷入下一个陷阱，就是用平均值来理解世界。我们很习惯说非洲怎么样，拉丁美洲怎么样，好像一整个大陆的情况都一样。但这种用平均值来思考的懒人包做法，其实隐藏了巨大的危险。举个例子，我们来看这张图，横轴是人均 GDP， 越右边越有钱，纵轴是儿童存活率，越上面越健康。这里有一个很大的绿色泡泡，它代表的是整个撒哈拉以南非洲的平均值。你看，它落在左下角，给人的意象就是非洲就是又穷又不健康。媒体报道、国际组织的报告都很喜欢用这种宏观的平均数据。但问题来了，一个单一的平均值真的能代表非洲吗？非洲大陆上有50几个国家，超过10亿人口，讲着上千种语言，难道他们的情况都一样吗？用一个绿色泡泡就想概括这一切，是不是太过简化了？接下来见证奇迹的时刻，我们把这个代表平均值的大泡泡把它炸开，还原成非洲每一个国家的真实数据。你看，瞬间荧幕上出现了几十个大小不一、位置各异的泡泡，这才是非洲的真相。一个非洲里面其实包含了多重的世界。你看图上最左下角的狮子山，那里可能刚经历战乱，最需要的是紧急的人道救援。
中间一点的乌干达需要的是长期的发展援助，协助他们建立基础建设。更右上方的加纳，经济已经起飞，对外国人来说是值得投资的好地方。而最右上角的摩利西斯，它已经跟一些欧洲国家差不多富裕健康了，那是我们去观光度假的旅游胜地。你看，这4个国家都在非洲，但他们根本活在不同的世界里，需求和发展阶段也完全不同。你怎么可能用一个单一的非洲策略来涵盖这一切呢？这当然是行不通的。更有趣的是，不止国与国之间差距大，一个国家内部的差距甚至可能比国与国之间还大。我们来看南非这个例子。如果我们把南非的人口按收入分成5等份，你会发现最穷的20% 南非人，他们的生活水准跟尼日最穷的人差不多。但最富有的20% 南非人，他们的生活水准已经跟很多西欧国家的人一样了。这告诉我们什么？这告诉我们，就连国家这个标签，有时候都还是太粗糙了。真实的世界远比我们地图上的国界线要复杂得多。讲到这里，你可能会想问，为什么我们的认知会跟真实数据差这么多？为什么我们脑中的世界地图好像就停在几十年前，都没更新？这背后其实有一个很结构性的问题，就是数据的取得性。事实上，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数据绝大多数都是联合国或是各国政府花费我们纳税人大量的钱去收集的，资料早就存在了。但问题是，这些属于公众的宝贵资料却常常被锁在古老难用的资料库里。你要取得它，可能要付费，需要申请密码，还要面对那种设计极度不友善的界面。结果就是，这些由公帑支持的公开数据，最后根本无法进入公众的视野，我们的世界观当然也就停留在上个世纪，无法更新。汉斯·罗斯林教授对此有一个非常美的比喻，他说，我们需要做的是让数据像花一样在网络上自由绽放。他认为这些公开数据应该要像空气和水一样，让所有人都能自由地取得、使用并从中学习。所以真正的解方是什么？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把数据的权利还给大众。第一，让这些数据库变得可以被搜寻，就像我们用 Google 一样简单。第二，让数据可以无缝地跟各种视觉化工具连结，让任何人只要点几下滑鼠，就能把枯燥的表格变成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那种动态泡泡图。当数据变得亲民、易懂、好玩，知识的民主化才会真正发生，我们脑中的世界地图也才有可能及时更新。这也留给我们最后一个思考题。想象一下，如果我们每个人，无论是学生、政策制定者还是企业家，在做决策的时候，都能轻易地看见真实世界的样貌，而不是活在30年前的想象里，我们做出的选择会不会更聪明？我们投入的资源会不会更有效率？这个世界会不会因此变得更好一点点？好，我们最后快速总结今天的3大重点，帮助大家更新脑中的世界观。第一，破除了我们 versus 他们的2分法迷思，真实世界已经趋同，变成一个连续体。第二，全球贫富差距不再是2个山峰的骆驼，而是单峰的连续光谱，存在着庞大的全球中产阶级。第三，我们学会要警惕平均值的陷阱，无论是非洲还是任何一个国家，内部都充满了巨大的多样性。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能帮助大家建立一个更贴近真实也更细致的世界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自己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真的非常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